钦差营垒，却按兵不动。好好的学着下。力争追忆，为国王生好远事，多须全尽醉。追这几尺，欲马骑马，欲且几千，若是已不必。兄弟，你都喝起来，别拘着啊！哎。你愣什么神呢？酒吃不下了，便去夺甲，前去战班。我是想不明白，这打的什么仗？虽说小胜了一场，可是咱们的营垒叫人家给拆了，这许大一片营垒，修建起来至少得半个月的光景。真不知道枢密先生这葫芦里卖的什么药。若是没有这座营垒，又何来今日的数百斩首之功呢？这么大一场仗，几百个人头算得了什么？那城中至少还有几万兵马，几百的砍，什么时候是个头？你好阔气啊！几百颗首级的战功，到你口中，都成了不算什么。你可知，这几百颗人头，便是下面的这些军校将变的衣食粮饷，是他们的前程绝路。若没有这些功劳吊着，数万大军的军心，靠什么来维系？好，相公，中军指挥使来报，城内有军将来投。知道了。烧了。这火是李守贞在家关的。是，城池将破，他自知不容于朝廷，所以纵火自焚。他在自焚之前，站在屋脊上大喊：“非败于战士，实败于人心。”我可算是看明白了。贼军若是守城不出，便只能眼看着咱们的营垒日渐迫近城墙；若是出城袭杀营垒，一次便得损失几百将卒。如此往复，我军军心易盛，贼军军心易衰。能出城击杀我们营垒的士卒，想必都是他们各营选封死士。像这样的选封死士，3000人顶天了吧？等他们都死干净了，李守贞还能压得住城中的几万兵马吗？所以城中军事哗变，索性献城了。李守贞阻不住，索性自焚而死。下城的兵法是教人如何杀人的，然最上乘的兵法是教人如何活人的。阿爹，枢密此番立的大功，该是入阁拜相了吧？那小乙哥也该见节了。
郭家叔父好本事，连朕都给瞒过了。舅舅，传翰林学士，枢密使杨斌拜司空兼宣徽南院使，郭威加两镇节度使拜枢密使。臣以为不妥。杨家叔父总以朕为小孩子，朕发往枢密院的诏书10份，倒是有9份被他驳回来。郭家叔父就不似他那般跋扈，此番又立下赫赫战功，压制朝堂是尽够了。他做枢密使，杨家叔叔想必也没有话说。正是因为郭威此番立下大功，在军中有了声威权柄，才万万做不得枢密使。否则，只怕会比杨斌更加跋扈难治。如此大功，总不能不赏吧？官家，河北毗邻契丹，边事日紧，正缺个妥当之人坐镇。臣以为，可加郭威为使相，仍兼枢密副使，出镇腋下，总领防务。有此人领兵在外，朝堂之上，杨斌与史弘照也不至于仍像以前那般跋扈专权。父亲，陛下派人把咱们拦在洛阳城外，连城门都不让进，还要让父亲转到腋下，整肃军队，2马备边，这什么意思？你为何回堂就是？待我捎一封书函给杨相公。诸位，朕陛下，老臣斗胆，敢问陛下，据平乱功臣于都门之外，是谁的主张？杨相公，朕非是不与郭令公回城，实在是边境有紧，河北那里确需一妥当人坐镇，不得不劳动郭家叔叔一遭了。此事倒是奇了，中书省不闻，枢密院不语，陛下居于深宫之中，反倒先得到了消息，不知是谁报与陛下的？是武德司的探视吗？陛下，讲。启禀杨相公，正是武德司探视，探知此事，这才奏告陛下，欲作防范。武德司真是好本事啊！纵横京师，刺探大臣犹嫌不足，居然将手伸到河北边城去了。却不知讯从何来啊？哪一州？哪一军？哪一县？北国有入寇之意，边臣率臣茫然不知，与朝廷无一语之计，反倒劳动天子内臣操心。如此蛮汉之辈，何以牧养百姓，守卫疆土？武德使不必为此辈隐瞒，只管说来。只要事机属实，老夫这便表奏天子，砍了这帮废物。但话又说回来，若是讯息不实，便不是守臣失职啊，而是武德使欺君了。
既如此，臣请陛下斩李业，以正朝堂。杨斌不是要杀了臣，他是要将武德司的探视之权也给夺了去。他是枢密使，外联大将，内秉枢要。若是再控制了武德司，这便可隔绝内外，彻底将宫中的官家变成聋子、瞎子。陛下！权臣逼宫在即，陛下若是不能当机立断，只怕明日便会有新教门之变，先帝和祖宗皆不能血食矣。陛下。